老师等等要约会，你动作快一点，加油！老师，我想问一下，这到底苹果是什么颜色？葡萄是什么颜色？香蕉和樱桃又是什么颜色？到底天空是什么颜色？草地是什么颜色？花朵和蝴蝶又是什么颜色？难道这一切都是自以为的颜色？怎么了？好香哦！爸爸闻，真的好香哦。妮妮啊，你知道这个花叫什么名字吗？香香花。这个啊叫做栀子花，是爸爸最喜欢的花哦。爸爸最喜欢的花，那也是妮妮最喜欢的花。啊，爸爸，今天要帮我想象的世界涂颜色哦。对耶，赶快出发吧，走。啊，爸爸呢？哎，上楼梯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哎，多几次，小心安全。我要去。哎，你小心安全呐。秘密基地，秘密基地。如果去秘密基地，是不是就可以知道爸爸怎么画画的？奶奶啊，奶奶，奶奶，如果我去秘密基地，是不是就可以知道看不到颜色的爸爸是怎么画画的？是不是我就可以知道看不到颜色的奶奶怎么种出缤纷的花？奶奶，是不是我就可以知道怎么画画了？前阵子黑漆漆魔王跑到我们森林里来，把所有的颜色都吸走了，他还让彩虹女王陷入昏迷。你们看到那些黑漆漆的地方，就是他的魔法造成的。哦，这个黑漆漆魔王也太无可救药了吧？是无法无天。哦。黑暗就要降临，黑暗就要降临！哒哒哒！放弃挣扎，逃跑，回到黑暗拥抱，将颜色统统丢掉。放弃挣扎，逃跑，回到黑暗拥抱，迎接黑漆漆魔王驾到。都是热情的红，瑞是温暖的橙，米是明亮的黄，发是清新的绿，宁静的蓝是松，忧伤的点是蓝，神秘的字是 C。这是你爸爸留给你的话。爸爸？是啊，你爸爸也曾经来过这里，也是用勇气赶走了黑暗。他说，如果有天你也遇到同样的问题，只要你愿意坚持并战胜恐惧，就能重拾对画画的信心。爸爸也……妮妮，你爸爸好厉害哦！哇，在银河里面有个热气球，好逼真哦！不是，这是栀子花。花？哪里有花啊？这是一幅特殊的画，只有看不见颜色的人才能看见画中的秘密。不是这种看不见。原来这就是爸爸跟我一起画的画。妮妮啊，下次我们再来一起完成一幅美丽的画，好不好？好啊。爸爸。唱歌。好啊，唱什么歌？彩虹歌。好。都是热情的红，瑞是温暖的橙，米是明亮的黄，发是清新的绿，宁静的蓝是松，忧伤的点是蓝，神秘的字是 C。爸爸。